睡着就打呼，枕边人最受不了。40多岁的餐厅业者，体重超过90公斤，深受打呼的困扰，求助医师。身旁的人都被我吵到睡不着觉，或者是睡觉的时候被我的打呼声吵起来，所以这个问题很严重困扰我。他说，不但睡觉打呼，因为过胖也容易喘，连开车都会突然睡着惊醒。医师利用低温无线电波治疗，减少对鼻腔黏膜的伤害。手术是局部麻醉，透过内视镜在鼻腔插入金属探测针，利用机器发射电流产生无线射频，破坏黏膜组织，让组织的体积缩小，呼吸道畅通。利用这无线电波，它的离子所形成一个震荡产生的这个低温的一个能量，对我们黏膜蛋白质做一个破坏。医师说，传统治疗呼吸中止症用电刀、手术刀或雷射，对鼻腔的破坏力比较大，通常得住院5到7天。患者最难接受的是鼻腔手术怎么会肿得像猪头？早年会用所谓的止血棉，把所有的鼻腔的整个黏膜构造全部都把它塞满，所以有些朋友他会觉得很奇怪，说我只是开一个鼻子的状况，开一个鼻子的手术，可是为什么我整个人会肿得跟猪头一样？和传统手术比起来，电波治疗需要30分钟，不用住院。术后恢复大约需要休养1到2个星期。鼻塞、过敏性鼻炎之类的黏膜问题比较适用，要是鼻中隔弯曲这种组织结构问题，还是需要开刀。患者说，打呼没有消失，但是声音变小了。医师评估，电波手术效果比传统手术差1成左右，需要自费上万，可以维持多久要看个人身体状况，并非一劳永逸。TVBS 新闻陈家慧南投报道。